第一个，他不空坚守观音呢，他是观世音菩萨的系统，是最慈悲的一个很伟大的观世音菩萨，是不空坚守观音，他是平等接引，他的金刚号叫做等引金刚，等引平等接引金刚，平等接引金刚，他是观世音菩萨的化身，是七个观音之一，观音里面的七个观音之一，这是非常伟大的一尊观世音菩萨，他还非常的慈悲，他拥有跟准提佛母差不多相当的法力，密号就是等引金刚，他的顶上就是不空成就佛，不空成就佛，所以他是不空坚守观音。啊，他可以这个很多这个事业他都可以成就，他成就所有的事业，那么这一尊观音呢，你也可以修观世音菩萨的，也可以把这一尊当成你自己本身的本尊。